先開始動搖，自制肯聽他是我記中了，容讓是禮貌，抱歉不可缺少你累了，一盞燈只好熄滅了，一粒星顯得更寂寥，難道我寧願他人可？最後連想講出感覺亦怕很無聊，存在亦變得多麼少，誰會喜歡聽我吐苦水？想要的如何爭取？是一口拒絕到底有沒有趣？重複的自問，還是覺得等一等死不去。能耐耗值多幾多歲？留住笑面，結果將裡面粉碎。再怪原生家庭管得很，我未能圈出界線，可怎麼不分？任何事亦太上心，太着緊。誰會喜歡聽我吐苦水？想要的如何爭取？是一口拒絕到底有沒有罪？重複的回頭又覺得不算更加乾脆，能耐耗值高多麼氣餒，留住笑面填滿一切沒興趣，為可以留住身邊的人，莫令到懷疑着人生，徘徊在世上有什麼可興奮？當我看着遠方那個背後，完全是我不吸引，還有一種感覺更空虛，來到這種感覺太唏噓，連面對自己也開始生活冷水，同一的願望來提示我不要換成自己討厭的模樣，無論什麼不對，忘掉心底總有暖風吹，不要哭為何不溫柔逝去，來撫心自問，仍能如孩子笑着睡，能量已